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趴。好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我们的新朋友啊，不是啊，再跟大家分享这次新活动的这只兔子的攻略影片。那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已经看过不少的影片了。那所以呢，影片大部分影片有提到的地方，我就快速带过，然后我会补充不一样的地方，还有那个团战的部分。OK。那首先呢，我这次的活动呢，最推荐的，我试过了很多角色，那我最推荐的角色是这只戴克兽。那原因是因为它这个坦度很好，然后它的输出面也不错。那这只角色要怎么培养呢？它主要是走特攻为主，然后它的 VR，V 的话就是 HP， 然后物理防御跟特攻，这三个一定要有，那其他就不强求。那像我这只的话，理想值它是走这样，理想值是走，你们看一下，这样。因为我这只射尾啊，所以它只能用那个皇冠去锻炼出来。那因为攻击我们用不到，所以攻击就不走，因为攻击如果你第一点，如果你被混乱的话，打自己比较不痛，所以啊，当然如果你们想要把它给提升也可以。然后他的努力值是这样 ，HP 特攻 ，HP 这个基本上都是不管是哪只宝可梦，基本上都是一定要拿的嘛。再来就是看它是攻击型的或者防御型的嘛。那像我们这只是攻击型的，而且我们是特攻型的，所以我们就走特攻。那剩下的还有一点点的这个努力值要走哪边呢？那肯定是走我们最高属性，就是我们的物理防御。那它的特性呢？它有两种特性，它的特性就是拿普特就可以了。那它普特有两种分支，那其实这两个的效果差不多，所以都可以。反正我们主要是为了解决这个不要被威吓。要萎缩，所以都没差。他另外一个叫做迟钝嘛，这个是我行我素。OK， 那技能呢？我会推荐铁臂，因为铁臂一开始，因为这只兔子它的本身的那个攻击力挺高的，然后它一进去，它又马上那个健美，再加攻击力，所以它打到很痛，所以很推荐就是。大家一定需要带个增加物理防御的手段，因为这只兔子是物理攻击的嘛。所以呢，我会推荐你们带个铁臂啊，或是反射盾这种东西去降低它的物理攻击。那如果以这只带咳嗽的话，最好的选择是铁臂，不会是反射盾。原因是因为我们的辅助力量的它的效果是，你的那个能力加的越多，它的这个。招式的伤害越高，那铁臂是可以叠我们的防御的。那如果你是用反射臂的话是没有的，反射臂是减免伤害，但它没有加你的那个东西，它可以减免，最多可以减免到把伤害减到剩三分之一。在哪边呢？我削掉了吗？好，不重要。反正呢，就是学铁臂，然后再来是轨迹。轨迹是为了提升我们的特攻。那这个一次是两次，两层，这个也是两层。然后辅助力量就当然就是我们输出的这个手段嘛。那第四招就没差了。第四招我试过用复古，但是效果觉得也没有很好。然后。基本上第四招是用不太到的、啊，那我有试过一些像这个提升我们这个伤害面，但是因为回合数有限，所以其实我最后还是选择不用的，或是说用自我暗示把它的那个特性拉过来。可是因为你通常一开始你的时候，你会把你特性加很高嘛，然后打一波之后你就被消掉了，然后它开动之后你的自我暗示也用不了，所以基本上这个也不好用。也用不太到，然后定身法，我那时候想说，可不可以把他的那个
输出把它给封印，但是他的那一招，主要的那输出那一招又封印不了，所以这招也用不到，反正就是我们用三招就够了。然后比较不一样的点在于道具，我道具我非常非常非常的推荐魔法香草。墨香的这个特性是什么呢？它特性是，它可以有一次机会，就是对手能力提高的时候，我们也跟着提升。然后它这只兔子啊，它一进去，它一定会丢那个健美，就是提升它的物理攻击跟物理防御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一起吃到这个地方很重要很重要。我试过了各种道具，然后我觉得这个是最适合的，因为它我刚刚有提到嘛，它攻击力非常的高。然后他一开始加健美，攻击又更高，然后你一定要承受他一次伤害，那这伤害非常的痛啊。那如果你可以用这个魔法香草加一次防御，你可以差很多啊。怎么讲呢？就算是我们的呆咳兽，你想一下哦，假设你没有加，一开始是零层，他打你一下，接下来你开那个铁臂两层，他再打你一下，然后再来四层，他再打你一下，所以是024。但是如果你有这个特性的话，你是变成135，你让这个莫名中，你额外少了多少这个承受伤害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是，因为它可以偷它的这个能力嘛，所以你也可以吃到你的辅助力量，你就等于多了一个回合，因为你丢一次这个东西都是拿两个能力嘛。但是你的回合数有限，你最多就是可以丢到大概两个铁臂、三个轨迹，然后就是直接，然后再丢一个那个圆柱，然后就辅助力量。你要丢到33辅助，其实挺勉强的。但是如果你有这个道具的话，你就不用这么的吃紧，而且你的那个血量又可以比较好一点。OK，好，那我们就实际来打一把。然后我们一开始我们会先丢铁臂嘛，你看哦，他丢健美，他会提升他的这个能力嘛，攻击提高，防御提高，然后我们的特性我们一起提高，来，大家一起来健身。好，铁臂，基本上照我这个配置。就可以 solo 了。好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一层了，然后我刚丢一次，所以我们现在有三层了，那我再丢一次就有五层了，所以五层就已经接近满了，其实不用丢到六层，因为你再丢一次的话，你只加一，有点可惜。我们接下来可以继续轨迹，你们可以看我的血量是非常健康的。第二次，这个要记一下，不要丢过头了，不要，非常的硬啊！第三次，增援，通通猛攻一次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输出了。然后你按不要按太慢，不然怕它会开度，它时间到它就会开度。那基本上因为我的这个道具关系，导致我们少掉一个回合，所以其实还蛮稳的，不会很吃紧，不会像
其他工具影片，它如果没有像我这样戴的话，会很刺激，而且血量没有这么健康。欸，其实你们可以注意看哦，我这次的这个 NPC 其实没有这么的好。你们看他们有些影片，他们其实，他们虽然说可能说很稳，但其实不一定那么稳。就是你可以看他们刚好就是欸，有被那个有被麻痹到，就是他的那只闪，这只兔子被麻痹到，或者被那个灼烧到，才会导致他们最后取得胜利。其实像你看，我现在是完全没有 debuff 给他的哦，就队友完全没有给他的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其实很高几率是会翻车的哦。如果你没有带这道具，高几率是翻车的，因为被打太痛了。这个等一下我补充。我先讲一下麻痹这个东西的话，是可以让兔子有机会打不到你嘛。然后再来是，灼烧为什么我会挑这两个东西？一个是它有机会打不到你，导致你的血量比较健康。然后再来是灼烧的效果是什么？它是可以让物理攻击减半，记住物理攻击减半。这个等一下会，接下来我们要讲团队会讲到。好啦，梦境球感觉蛮适合他的。颜色跟他比较接近。好，那接下来特性胶囊，特性膏药，哎呦，有特性膏药了，刀士机064。好，我接下来要补充的就是团队的部分，因为大家可能不一定每个人都有这只河马，或是把它给练起来，没办法 solo。当然，我会建议如果可以 solo 的话再 solo。但是其实如果你团队配合的好的话，会比 solo 还要轻松。但团队配合的不好的话 ，solo 会比较轻松。OK， 那接下来讲团队部分。为什么我刚刚先打一把再讲团队呢？你们可以看一下我刚刚自己打的时候，你们觉得我有哪边不足的地方？这个很重要，因为基本上团队就是会有一只主攻手嘛，跟其他的辅助嘛。那你们可以看我刚刚那一把队友，他们有在辅助吗？没有。他们输出可以吗？也没有。所以基本上刚那把基本上就是靠我一个人就可以过的东西了。所以如果假设你要打团队，那代表说你一定没有攻击手嘛，你一定是走辅助的嘛，就是跟 NPC 一样嘛。那到底我刚刚有哪边不足的地方，就是我攻击手有哪边不足的地方需要你们来辅助我，这个就是你们辅助应该做的事情，了解吗？那如果你想了一下，辅助可以做的事情我都做不到，那怎么办？那你就不要做事，那是最好的。就是你说什么叫不要做事？假设你等级很低，那你宁愿你不要动，不要死掉。像 NPC 为什么 solo 会好打？原因是因为 NPC 死掉是不会扣时间的，但是玩家死掉是会扣时间的。这游戏其实6 v 7 v 都好，最重要的是不要被扣到时间，只要每扣一次时间，胜率就降很多。扣一次时间扣一格之后，因为它每隔一个阶段，它都会触发它的开盾啊，或者是把我们的特性消掉啊，或是把它的负面效果消掉啊，或是把我们的那个珠子拔掉啊。所以时间是非常紧迫的，绝对。你宁愿没有事情，没有做事情，也绝对不要死掉。应该说，你不要死掉就是在做事情了，了解吗？这点很重要。在你有把握你不要死掉的前提下，你想要做事情，你再去做。那你说辅助的话，我这边已经拿出来了，我会推荐最适合的应该还是戴克兽。那你一样可以走攻击手。你说攻击手，那他可以辅助吗？可以啊。你就跟果刚一样嘛，只是差别在于。你最后不会丢辅助力量，你可能会丢援助，帮队友提升防御啊，或者在援助攻击啊，或者帮他补个血啊，或是帮他开个墙壁啊，或者帮他帮助啊，都可以。反正你只要不要死，那就是对这我们的团队就是最好的贡献了。然后或者是你要用这几只，你说，红林凯奇跟苍眼不是好像听一些人说好像不太好会死掉，其实他们也没那么容易死啦，
你只要一开始，因为他们我有看过他们招式，他们都有这个反射臂啊，就是减少物理攻击的，这个可以开一下，帮助队友减少，或者是铁臂，他们都有，所以你们起手只要开这个，其实也蛮 OK 的。然后再来的话，我会推荐你们的东西，灼伤，对，这个东西就是可以让他的物理伤害减半。我会非常推荐你们丢一个，就是你可以开个墙壁，然后再丢个鬼火，它基本上它伤害就没了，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贡献了。接下来你就不太会死掉了，然后你要去用清除之烟再把它的能力给消掉啊，或者是援助啊都可以。然后这两只都是一样的意思，明白吗？那比较推荐的当然是红莲凯奇，因为它的物理防御比较高，看到。好，然后月一步的话，当然是走这个我之前有介绍的嘛，一直走特防，一直走物防嘛，当然是会决定走拿物理防御这一只嘛。然后一样，你就是可以反射臂啊，或是刺耳，去降低它的防御啊、帮助啊。没有，其实这只你们看非常的适合，就是它就是超级 support 啊，然后这只也很适合，刺耳啊。然后这个的话也可以换成那个。它本身就可以拿到这个铁臂，还可以 support，然后它的这个物理防御也非常的高，你看几乎碰到边边了。那至于他们最后到底合不合适呢？你们也可以实际的，就是我跟你们讲，啊，我现在没有这个，好，因为你们有些人说啊，我又不确定我会不会死掉。啊！结果我进去就死掉了。这个东西其实你都可以自己处理的。你给你们看，它有刷新吗？没有吗？OK，好。然后如果我们要找这只的话，就是这个。有格斗图案，然后它有圆圈在发亮的，就是它了。有格斗图案的黑色不一定是它，有可能是6B 的。但是它如果有圆圈的话，那就是它了，OK 吗？那如果你们说，哎，怎么找不到？有可能是你没有开，你要记得去开，就是你的这个宝可梦入口，你要去接收一下。这边的那个神秘礼物，然后接收宝可梦新闻，按下去。然后你就可以更新你的这个资料了。当然你是要通关啊，你要破二周目，然后打开6V 的这个爱金洞才可以遇到它，不然你是遇不到的。好，找到了。然后你们看哦，假设我想要试一下，到底越一步可不可以承受住它的伤害？你可以担任挑战。进去测试自己的能耐在哪边，不管你几等，因为每个人的等级啊、努力值啊、道具啊、技能啊、特性啊，都会有差异，所以你说。我在看别人的那个实况，就说就会有观众说，哎，那个我80几等，可以打吗？我100等，我要干嘛？我这只角色可以吗？就是会有很多的神奇的问题。那其实这种东西都是可以自己去处理的。像我现在拿了这只一步出来，我就自己单人打看看就知道了。你看你，然后你被他打动，痛不痛？你能不能不要死掉？你就想办法不要死掉，那就够了。如果你是 support 的话。OK，那我现在就开个反射臂。那你看一下他打我多痛，哎，他没击中我，打野。然后反正你就是做事情嘛，你就模拟一下，如果你是团队的话，其他三个人是玩家的话，哦，你们
麻痹了，麻痹效果很好用啊，灼烧或是麻痹这两个都很强。反正我们就随便丢招给他打看看，但我们能不能承受住他的伤害？绝对不要被他一次秒杀、欸！如果你角色拿出来，你会被他一次秒杀。除了他打到弱点之外，那因为那个被秒杀，那没办法。之外，如果他连这种普通的话你都可以秒杀你，那就代表说你这只角色不适合，或者是等级不够 ，OK 吗？那你练好之后，你不一定要打到结束，你也可以让他逃走。单人的话是可以逃走的。然后你就可以逃走，然后再去调整你的技能啊，或者是你的等级，或者你努力值，或者是你再选其他只宝可梦来试。像我刚刚这样试，哎，这只好像可以承受伤害，所以这只它就可以拿来 support 了。那我们可以再试一下这铁金级，那攻击手也是可以这样练习，你可以自己单人练习，如果打得不顺，那你就逃走，再调整。然后再来是那个，大家讲这个这一只好，那这只一样，反正不管是哪一只，基本上你一进去，你也不要管队友有没有什么反射臂啊，有没有铁臂啊，不需要管他们，你就顾好自己，你不要觉得哎，他丢了，会不会两个人冲突了啊？我刚忘记把他给带进来，没差，反正我们就这样试，如果我们没有丢，能不能挡住他伤害？OK， 会秒杀，那他就不合适了。就算他的物理防御看起来很高，但他被秒杀了，代表说他被他的属性被克制了 ，OK 吗？就这样。那如果你说，哎、欸，有没有可能是刚好被他打得比较痛什么的？那没关系，你可以再试一把，或是队友丢了这个固守之后，能不能承受伤害，你可以自己测。那你再看一下他打我会不会死？哎、欸，他怎么打不到我啊？还在搞笑是不是？OK， 还是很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只如果在这么痛的情况下，他可能就不是那么合适的角色了，或是说你真的没有角色可以拿，但是你又想要打这只，那怎么办？还是有新手我知道，但还是想打，但是又不太想要拖累大家，那怎么办？那没关系，那你可以带个道具，这个我习惯都有讲，带什么？我先离开，带那个不会被一击必杀的道具，至少让你的死亡的那个次数下降，了解吗？然后尽量就不要去做任何的动作，因为你只要每做动作，他一定会回应你。那你不做动作，他就比较不会回应你 ，OK 吗？那他就可以带一个这个道具，我直接找给你们，我怕你们有些人找不到。我应该有吧？这个道具我至少都有买一个啦，只是有时候我会把它给拿去给某个人用。OK， 就这个第四皮带，它跟另外一个东西有点像，你们有些人会带错，它跟气势头带有点像。气势头带的它这个效果是，反正你任何时刻你都有机会被打死的，如果会被打死的情况下，都有机会不会被打死，但它几率比较低。然后这个是这个皮带是，你只要是满血的状态。就是如果你假设你这一次满血打一下会被秒杀的情况下，它百分之百它可以剩一滴血，了解吗？这两个是有差异的哦，一个是几率性不会死，这个是只要你满血，你符合满血这个条件，你一定不会死。当然，如果你没有满血，你一定会死，对吗？所以如果你的角色被打一下会死的话，带这个东西，等于说他打你两下，你才会死一次，
那就差很多了。打一下死一次跟打两下死一次，那差非常多了。OK， 好，那最后就祝大家都可以顺利的取得这只兔子。然后哦，对了，这只兔子啊，我看有些那个观众就会提到说，为什么我的兔子没有那个最强之证啊？因为它要自己携带啊，你把它给放到你的组队伍里面，然后啊，你看这边有一个带上这个奖章啊，那这个没有显示的话，代表说它是没有这个东西的，有显示代表说它是有的，但是你还是要携带，它才跑出来啊，这样子就这样，其实不难 ，OK。好，那如果你们还有任何问题的话，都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，然后我看到我会回复你们。那我也会开直播带大家打，如果大家还是打不赢的话，也可以来找我。那我会尽量的帮助大家，都可以顺利获得这只兔子，或是有任何问题，也可以在直播中请教我。好，那就祝大家通那个活动顺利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